大家注意看，把香油倒入橙子中，居然这么好。这也是邻居85岁的老太太教我的吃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首先准备上一个橙子，清水打湿之后撒上食盐，把表皮搓洗干净，可以去除表皮的果蜡以及农药残留。接着放在案板上，在顶部1厘米处用刀切开，像视频中这样即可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点击关注和收藏，想吃不会做的时候可以随时找到我。处理好之后，往橙子中间倒入香油，用牙签固定好顶部，放入笼屉中，开中小火蒸上15分钟。蒸好的橙子橙皮已经开始变软，彻底释放出的香味，所有食材的营养已经彻底被释放出来。让之微微不烫手，拔掉牙签，我们的香油蒸橙子就做好了。冬天天冷，空气干燥，老奶奶每周都会给家人这样经常蒸橙子。重孙上幼儿园，一个冬天都不带请假的。这样蒸好的橙子，我们趁热剥去外皮，直接放入小碗中，连同汤汁一起食用。这也是老一辈智慧的结晶。知道妙用的朋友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我们下期见。